晨一点的姐弟卧室，老弟，今天你有口福了。哇，火鸡面，先煎个太阳蛋，放一边去，水开下面，把水倒掉，少放点了。知道了，光闻这味儿都要流口水了。来片灵魂 cheese， 看看这锅面，你们想不想吃？想吃也吃不到。铺上小笨蛋，撒上海苔，开动。好吃到呼吸，筋道的面条裹着厚厚的芝士，真不错呀。来口小笨蛋，太幸福了。姐，给我来点。给你，给你。这么点啊？不够呢。够了，够了。你还小，吃多了会胖。姐姐不怕，姐姐替你吃。呼，哇塞！晚安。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老弟，有人想看我们吃无骨鸡爪。哇，姐，哪来的钱？你枕头底下的。啊？我不管，这次我要多吃点。行行行，今天你当姐姐，酸辣味和柠檬味都是我爱吃的，还整了盒冰点草莓，这天气吃冰才爽，整颗整颗的草莓。来老弟，哼，嘿嘿，先来个酸辣的，这个鸡爪好软啊 ，QQ 弹弹，又酸又爽。还有一个淡淡的果香，柠檬味的，爽，不用吐骨头就是爽，一口一个根本停不下来，又是长胖的一天。晚安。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老弟，你又有口福了。泡面啊，还不吃？谁吃谁是狗，整个章鱼雷同款，馋死你。水开了，我会把西红柿放里面，把西红柿煮烂了，煮成了西红柿汤，然后呢，放到干妈再一起煮。先下那个菜包，放那个干料，最后放酱料，然后把面放里面。Later。哇，这么香！我不吃，我去看看。每根面条都裹满了番茄汤汁，超级入味。来一口。不行了，不行了，太好吃了。来口小笨蛋。好吃到呼吸。汪汪，吃吧吃吧。嘿嘿，姐最好了。饿了吗？希望你们都是云球发的这个视频。吃饱了，睡觉。晚安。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嘿嘿，今天老弟不在，必须搞点好的。忍不住了，先来一口。太好吃了。软弱的大鸡腿，一丝就脱骨，我好入味啊。我最爱的小卤菜，脆油、海带、腐竹、土豆，赶快吃，一会儿老弟回来了。大口的吃肉，我们大口的吃，大口的吃肉，我们不能克制，大口的吃肉，我们一刻都不能停，大口的吃肉，我们就是任性。姐，我给你带了好吃的。姐，你听我解释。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老弟，你又有口福了。哇，手抓饼。姐，你还会这一首啊？请叫我中华小当家，不沾点 meat 配不上咱这家庭。你膨胀了，姐。毕竟兜里有实力，三颗合成一颗的爱心鸡蛋，一斤奶浓缩成一片的皇家芝士。哎，做饭就是如此 easy 啊，我都不舍得吃了。清香的甜点，融化浓浓的芝士，培根芝士，天赞味道，下一次简直是绝配。又是长胖的。姐，我的呢？要吃自己做。晚安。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老弟，你又有口福了。薯片啊，我喜欢。别乱动，把它捏碎。哇，挺香乎啊。闭嘴，啥也不是。用魅力珍惜火腿和蟹棒，倒入八二年的鸡蛋液，然后用麒麟臂摇晃3-6个小时，放到天然温泉里煮熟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噔噔噔噔，宇宙无敌黄金厚蛋烧完成，搞点小调料，开吃。软软糯糯的，鸡蛋一点也不腥，真好吃。火腿和蟹棒让我们三米一口一个，太爽了。姐，我眼泪都从嘴角流出来了。哼，人送外号神厨小兔。我这还有一包，你也做了吧？什么？敢偷上零食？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老弟，给你赔礼道歉。啊，没问题。今天给你上点硬菜，花了我3个月的零花钱。这块肉肉我盯好久了，先下手为强，蘸点酱。好嫩，这里好香，真好吃。你来点不？我不吃。哼，你不吃我吃。不吃就没了哦。你少吃点。姐姐帮你吃啊，又是长胖的一天。晚安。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老弟，你又有口福了。这年糕没见过。今天给你整个宁波烤年糕，放点油慢慢煎。糯米香味一下就上来了。先来个摇摇动，垫吧垫吧。姐，这不是咱小时候吃的吗？现在也不大。抹茶味 YYDS， 我摇我摇我摇摇摇，差不多了。姐，是这样的吗？是的，吃吧吃吧。还是不告诉他了。年糕好了，刷上甜辣酱，嘿嘿，太诱人了吧！你们想吃吗？狗撒芝麻了。
妈操！妈操！错了，再来。嗯，秘制的外壳包裹的厚度很高，超好吃。最后来口快乐水。又是长胖的一天，晚安。